竟然现身了，而且正逐步靠近那个年轻人藏身的帐篷。由于距离帐篷比较近，所以能够拍摄得比较清晰。镜头移动得极为迅速，好在年轻人有所准备，带着相机才能够如此近距离且清晰地拍摄到这个神秘生物。有消息人士透露称，出现的乃是一种被称作妖精的生物，这可是一种古老的传说存在。而且还有不少观众在评论中纷纷表示，这绝对是真实存在的，并非只是神话传。今天就来为大家揭秘地球，看看那些通过无人机无意中拍摄到匪夷所思的画面。在2016一些绝美的玉米地照片后，就召回他的无人机准备回去。那段视频其实一片被疯长的玉米地。然而，当无人机抵达场地中央之际，竟有个怪异的身影处在那里，而且还一动不动地看着无人机。起初，他还觉得或许是个稻草人，可稻草人哪会移动呢？最终证实那是个穿着橙色 T 恤且装扮成小丑一样的男人，在感觉受到被拍摄后，撒腿就跑，并藏匿进了繁茂的森林里。那么，诸位觉得他在哪究竟是干啥呢？在下面的评论区告知我们吧。异形生物，有个猎人在树林间行走时，竟在树林里的雪地上意外发掘了一种神秘之物。定睛瞧去，一只长着宽阔耳朵且眼睛闪闪发光的神秘生物从树林里现身了。这个惊悚的画面是2022年于一处偏远森林中拍摄的，那生物看上去极其惊恐，可那究竟是什么？是某种未曾被探寻过的动物物种，还是超自然生物呢？沙漠怪物，这段来自沙漠的诡异无人机镜头里呈现出了一些怪异至极的东西，完全能被化作畸形动物亦或外星生物。这段视频于2016年8月中旬，画面中展示出这个驼背的巨型人形生物在荒寂的沙漠中行走，被发掘后便隐匿于灌木丛之中。有人称其为沙僵尸，不过也有许多人坚称他是外星人。快来让我们知晓你的看法。无头动物，接下来的这一幕定会让你双目圆睁。一只动物貌似是驼鹿，落地现身，虽然无头，却还在疯狂奔走。这怎么可能？再来看看这只无头的鹿，它持续走动着，它以最为怪异的方式冲着镜头摆姿态。尽管许多人将其跟某种超自然现象相联系，其实这只是因为这只动物的头倾向于朝着相反方向镜头拍不到而已。一段视频画面，只见一个庞大的身影伫立在山顶之上，毫无支撑地迈步前进。这起怪异的幕
是的。